车子停了1年没来签，遇到这种维修障碍，你们都怎么处理？上次遇到一个客人车祸估完价，人就不见了，钱也没付，车也没来签。后来我准备去警察局报案，客人才出来处理。客人人间蒸发，不来付钱，遇到这种状况怎么处理？第一，联络我们的机车商会协助处理。第二，请警察局协助联络当事者出来面对这件事情。最后一步就是直接提告。客人一定要同意认同你的方案，你才可以开始动工。最好就是来现场，我们直接打合约。另外一种，跟客户的留存对话记录。各位车业朋友们，你们是不是也有这样的经验？底下留言跟我分享。机车见解找 Hanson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